天由后学习导步，请各位前贤检查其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恭送正道歌，君不见，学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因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渣结，顿觉了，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缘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曾经未成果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，若实无生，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四大莫马捉，即灭性中随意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身，有人不肯认心真，直结根源某所应，灾业寻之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清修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悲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蒙由涅槃入，料神清风自高，貌遂刚人不护，求是子，口称平，实是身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合，道则心长价真，价真用尽，力因机中定，三生是自体中缘，八解六通心地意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后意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不自平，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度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故应善放起愿心，而表生慈忍力，中亦通，说亦空，定慧圆明不至空，非但五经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偶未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失却归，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相关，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莫动静体安然，众欲风刀常谈谈，假扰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，即回生，即回子，生死悠悠
不尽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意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多结虎袭，两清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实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相。相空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迷，见爱，豁然以测周沙界。万象生罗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还逐秘密而投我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生之见地。大藏突顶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眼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故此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入无烟，三圣五性皆醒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体我常纳。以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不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
建议。莫棒来正法会，旃檀岭杂树，玉密生成狮子住，静静林间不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竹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莫人情，有理不觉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虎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讨书寻经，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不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苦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虚行，多年枉作功成客。总信邪错之解，不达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慧，聪明无智慧。亦无痴，亦小矮，空拳指上生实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赞。积逢王善不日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果终生莲中不坏。永失犯众不生，早时成佛与今在。狮子吼未说，身皆魔懂顽皮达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。即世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主意诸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不能坏真说。相架真容慢镜，谁见螳螂能彻？大象不游于库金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短剑放苍苍，未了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胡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。拈花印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。等待时
栓以马面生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百灵观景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，空在空三空四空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10空手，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
是什么制导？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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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浅显，大家晚安。后学间学习导读在这结束，谢谢李香浅显为后学附中。大家晚安。哦，浅显晚安。哦，红坛子晚安。哦，浅显们大家晚安。哦，林爸爸晚安。哦，红坛子晚安，浅显们大家晚安。哦，感恩。哦，坛子晚安哦。晚安。哦，林爸爸晚安。哦，浅显们大家晚安。感恩啊。哦，感恩父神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哦，王前贤晚安，林爸爸晚安。哦，前贤们晚安。何前贤晚安，王前贤晚安。晚安。